来准备四月手账的小物啦。四月的时候，我准备用草绿色当做主要的颜色。首先，先来挑选我们的花边袋。那花边袋的这个盒子呢，我是在 Loft 买的。很多人问我，那基本上呢，你就上网打文具收纳或者花边袋收纳，应该就可以找得到。再来这个盒子，我是在文具店里面买的，九大啊、101文具就可以找得到了。我直接放反了啦，很烦。找绿色，找绿色。这一层就放了很多贴纸。这个超可爱的，舍不得用。反正我现在就是会把有绿色的元素先挑出来。再来我要挑选的是纸胶带，纸胶带这个盒子是在俊龙文具店买的，它很特别的地方是这些一格一格都是可以拆掉的，可以依照自己纸胶带的大小去调整你要的格数。像这一盒我就是把它拆成只有四格，那这个就是保留它原本的形状。这个，这个，蛮多朋友生日的，我现在要在有生日的日期贴上这些贴纸，还要在我爸生日贴一个爆红，因为我爸很爱生气，快笑死了。然后今天是我的朋友生日，今天是我另一个朋友生日，今天是我弟还有一个朋友的生日，所以我要贴两张贴纸在这里。我这几天要去南京，所以我用这个绿色的花边袋把日期标起来。如果你们有什么推荐的南京必吃必逛，再告诉我。这个印章是我在文具店买的，它是可擦拭的印章，如果盖错的话可以用后面这边摩擦生日的方式把它擦掉。因为我要搭飞机，然后这一天我也要搭飞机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把固定上课的时间用花边袋把它画起来。固定上课啊！我今天花边袋一直失败，好烦哦！我现在决定用纸胶带来补救这一切的发生。再来，我终于要写我上健身课的时间了。再来，我用黑色的笔写出一些杂事。最后再来随便装饰一下。这个月的 to do list 呢，我用这种小小的来画直线，哦，好 Q 哦！好，所以我这边就先准备了六个 to do list， 可以写在这边，好可爱哟、哦！再来又是我们的信用卡专区。这个月呢，因为订了去南京的住宿机票，还有之后要旅行的机票住宿，所以
费花了比较多的钱，不过这样之后就可以跟朋友出去玩，超期待的。这就是我四月份的手账啦，就以一个绿色为主，那就是把我之后每一周周计划贴上这个贴纸，这样之后比较好翻。好，现在呢来到我的耍废之区，我新增了一个电影的栏位，因为我最近看了一些电影，然后我先把我看的日剧填上，防皱女王一跟防皱女王二好看，然后最近在 Netflix 终于开了一个新的韩剧，叫做罗曼史事别册附录，有点难。漫画看了一个新的，是30分钟浪漫录，我觉得这是一部步调很慢，但是还蛮疗愈的漫画。来更新一下好了，后来三月很忙，其实我这个小姐姐花店没有把它看完，这个也没有看完，这个大概看了3-4集，然后妻子好像看了2集而已，这个我也没有看完。我最近看的电影写在这里好了，我看了那个《幸福绿皮书》，还有《瞒天过海》，来，我知道写字，《瞒天过海》，那个《八面玲珑》，蛮好看的，还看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一部超级好看，真的，我很喜欢它的整个节奏运镜，然后故事说故事的方法非常喜欢，非常非常好看，推。然后木村拓哉就是帅。Webtoon 我也看了一个新的漫画，叫做，就是在讲一个渣男的故事，应该啦，应该是。